本周，洛杉矶民众将持续感受到高温的来袭，气温回暖的现象将持续整个星期。超级碗球迷们也将迎接最温暖的超级碗周末之一。根据国家气象局预报，本周的高温最有可能在周三到周五之间出现，周二晚上和周四还可能出现最强的圣安娜风。目前，国家气象局已经为洛杉矶县沿海至市中心地区以及圣费南多谷和圣盖博山谷发布了过热警报。效期时间将从周三上午持续至周五下午，而同一时间，橙县沿海和内陆地区也将实行相同的过热警告。预报显示，周日的高温最高会达到华氏82度。因此，国家气象局提醒，在气温较高的情形下，民众要补充大量水分，并尽量待在阴凉处。另外，也要避免把孩童和宠物留在车内无人看管。这是新唐人记者王资毅在加州洛杉矶的报道。